在这里，我个人突然有一个想法，就是我和宫田先生有很多的共同点。第一个，他是 Clash 的老板，而我是勇士荣耀的老板，我们两个人都是老板。第二个，我们年龄差不多。第三个，我知道宫田先生也是日本非常著名的主持人，而我也是赛事的主持人，而且呢，我们都在这个行业里干了很多年，所以我希望在7月16号的时候。在6对6的比赛基础之上，大家好，老师从业中医男科30余年，帮助了数千名海内外华人朋友通过中药调理重回男性雄风。如果你也存在房事时间短、勃起无力、硬度差、中途疲软、肾虚、前列腺炎等问题，现在就加中医老师微信574-993-200，纯中药，一人一方，治根治本。帮助你持续坚挺20至40分钟，补肾壮阳，延时助勃，彻底告别快男软男。记住微信574-993-200。